各位好，我是 Will。 许多人问我，我怎么说的这么流利，你有什么秘诀吗？今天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对我而言是学好中文的关键。这个秘诀呢，并不是死记硬背，不是直接搬到中国去，也不是看我的视频。虽然这些方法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帮助，但是我依然觉得学好中文的关键是让你的大脑做中文思维。如果我们能够做到这一点的话，很有可能我们就学得比别人快，并且我们的语速就会慢慢接近母语者水平。是这样的，我发现我认识的大部分中国学习者朋友一般都有两个就是口语的问题。首先，他们说得很慢，需要很想很多才能把一个完整的句子说出来其次，他们有的时候说的是英式中文，就是说他们的用词习惯和句子结构就像他们在说英文一样。这些问题导致中国人跟你聊天的时候会有一些困难。不知道观众朋友们有没有什么类似的经历？我相信要是咱们能够让大脑做中文思维的话，我们就可以克服这些问题。为什么呢？因为当我们能够用中文思考的时候，我们不仅可以跳过母语翻译这一步，而且我们说的每一句话很有可能不用过脑子了。那归根结底，咱们如何使大脑做中文思维呢？其实这个的话说来话长了，我在这儿给大家推荐几个对我来说比较有帮助的方法，就是一些起到了很大的作用的方法，希望对大家有用。首先，我们需要多输出，换句话说就是多说中文，这可能是最有效的方法。但我知道有的看这个视频的小伙伴们没法交一些中国朋友，我能理解你们的处境。其实我来到曼城之前，我也是这样的。当时我只有一个中国朋友，虽然他是我初中高中同学，我们认识的时间长嘛，但是他也不可能24个小时围着我转，陪着我练口语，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最好的办法就是自言自语。从我个人的经历来说，我说的越多，我自然而然就开始做中文思维了，因此说的越流利。其次，咱们得培养中文语感。什么叫语感呢？这就是咱们语言上的一种感觉。就比如说，作为一个英文母语者，当非母语者犯一些发音错误也好，或者是什么就是语法错误也好我第一时间就能听得出来，对不对？因为我能感觉到他们说的不对。虽然我不一定能告诉你为啥他们说的不对，或者是那句话不遵守哪一个语法规则之类的，但是我就是知道那句话有问题。同时呢，在学中文的过程当中，咱们也可以培养这么个语感，就是说中文语感。这有啥好处呢？简单的说，你不用思考你说的每一句话是不是对的每一句话不用过脑子了，而且这样的话咱们就能够说得更地道一点。怎么培养语感呢？我给大家提两个建议大量的输入，以及在句子中学生词儿，尽量主动创造一个中文的环境多看一些中文的电视剧多听中文歌呀等等。第二点呢，当你在学生词儿的时候不要光背一些单词之类的，而是在整个句子中的那个语境中学词汇。这样的话，你可以通过语境来了解那个生词的用法，而且呢，你很有可能可以通过那个语境本身了解那个词的意思，这就是一举两得。而你不用翻译你可以直接跳过我所说的那个翻译的那一步。我知道这个方法在这儿不是解释的不是很清楚，但是这不是整个视频的重点所以的话我打算再拍一个我怎么用例句提高口语的视频你们可以期待一下。好的，希望今天的视频对你有用，我也希望这些技巧能够起到一些作用，也希望你们意识到了中文思维的重要性。咱们一起加油，不要忘记评论哦，给我点个赞哦，还有订阅谢谢你们，咱们下一期再见，拜拜。